有琉璃瓦，今有身边人。欢迎收听琉璃故事会。快下班的时候，桌上的内线响了，我脸一僵，心里已然开骂，但语气比谁都狗腿。陆总，你有什么吩咐？下一秒，一道音质偏冷的声音立马传了过来。程秘书，今晚有一个饭局，你帮我应酬一下，照顾好对方。听着嘟嘟的挂断声，我愣了几秒，随即反应过来，靠哈，陆云竟然让我去应酬，好歹也做了他三个月的秘书，这就露出资本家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本性了。之前在行政部的时候，就在茶水间里听过八卦，说公司里有领导带下属出去应酬，结果对方动手动脚的，还一个劲的劝酒，最后直接把人家小姑娘喝进了医院，第二天小姑娘就辞职了。想钱我走着瞧。六点，酒店门口已经停了一排的豪车，在适应生的引领下，我进了电梯，一路上到顶层包厢。出乎意料，进来的是一个年轻男人，长得还挺帅，就是那一身的纨绔气息怎么也掩不住。想到陆云的吩咐，我立马扯出一抹笑迎了上去，你好，我是陆总的秘书程欢。他可真忙，连吃顿饭的时间都没有，不过算他够意思，还知道派一个美女陪我，我是秦石，话说的还真是明目张胆。秦石那狭长的桃花眼将我从头看到脚，勾起的嘴角透着几分邪魅。入座后压根就不需要我照顾，那经理就已经凑过去了，看得出来这个秦石的身份不简单。程秘书，喝点什么？这就开始了。我暗暗吃鼻，但嘴角的笑容丝毫未减。谢谢，我喝水就行。话音刚落，秦石的眉头就皱了起来。我不动声色。秦石很熟练地点好了菜，经理出去的时候顺手关上了包厢的门，气氛有些静默。不过这份静默并没有维持太久，经理就拿着一瓶酒进来了。秦少，这是陆总放在这里的酒。嗯，开了吧。这酒一喝，桌上的气氛开始渐渐地活络了起来。本来还坐在我对面的人，现在已经坐我旁边了。喝点。一股酒气直往我鼻翼里钻。秦石整个人都挨了过来，好家伙，这就是职场潜规则吧。我怒了，公然挑衅我是不敢的。不过我看着秦石，压低声音挑眉道，你知道我和我们老板什么关系吗？秦石愣住了。我笑了，不慌不忙，我怀了他的孩子，这事儿我只告诉了你一个人，你可千万别说出去啊。陆云这人比较含蓄，唬住了。陆云的名号可真好用。结果下一秒，秦石立马起身朝我一鞠躬，二鞠躬，三鞠躬。小舅妈，我错了，小舅妈。我瞳孔一缩，魂都没了。还没等我反应过来呢，秦氏已经激动地拿起电话开始报喜了。我慌了，想要制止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。妈，你要有外甥了。真的，我在和小舅妈吃饭呢。我说呢，小舅舅怎么会派一个外人来陪我？嗨，原来都是一家人，我真的只是一个外人啊呀。妈，你别激动，等你赶过来都多晚了。放心，我会照顾好小舅妈的。知道了。挂了呀。挂断电话，秦石直勾勾地看着我的肚子，一脸的兴奋。小舅妈，是弟弟还是妹妹啊？里面啥也不是，就是一层脂肪。可不管我怎么解释，秦石始终是一副我懂，我都懂的样子看着我。完了，误会大了。我拒绝了秦石送我的好意，说了声再见后，就钻进了一辆出租车里，逃也似的离开了。回到家，手机时时刻刻地握在手里，心里更是演练了无数次解释的话术，就等着陆云的质问。结果一夜相安无事。我安全了，老板太善解人意了，知道我只是开玩笑的，所以就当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。我决定了，以后一定要更加努力地工作。第二天刚到公司，就遇上了从总裁办公室里出来的林特助。他跟着陆云已经七八年了，在公司的地位仅次于几个副总，而且人还亲和。林特助，今天这么早呀？别提了，昨天晚上压根就没回去，
和一群老外视频了一整夜，所以昨天晚上陆云是在通宵开会。似是想起了什么，林特助看了我一眼，眉头一挑，声音带着几分调侃，程秘书，陆总可真偏心，通宵的活就叫我，好吃好喝的招待亲戚的活就给你，一道晴天霹雳，我死了。原来陆云真的只是让我帮他照顾亲戚，是我脑补过剩了。我抱着最后一丝侥幸心理，那个林特助，昨晚你们视频的时候陆总有没有接到什么电话呀？有呀，就你招待的那亲戚。我眼睛一亮，然后陆总看了一眼，压根没接。昨晚会议正进行到关键时刻，后来陆总索性直接将手机关机了。程秘书，你怎么了？脸都白了，吓得。没事，行，不和你说了，我得去休息一会儿。对了，你去给陆总挪杯咖啡送进去。好，我匆匆地放下手里的东西，然后就去茶水间磨了一杯咖啡，顺便再次演练昨晚的话术。难道今天就是我的职业生涯终止的日子吗？端着咖啡，我站在办公室门口，深吸了好几口气，然后敲门。进去的时候，陆云正站在那扇落地窗前揉着眉心，一层淡淡的金光透过窗户洒在了陆云的身上，衬得他侧脸的线条更加的深刻硬朗，好看得让人挪不开眼。见我拿着咖啡进来了，陆云长腿一迈走了过来，一股淡淡的薄荷味道扑面而来，脑海里蓦地想起同事们私下里对陆云的评价，说他的快感不是来自女人，而是源自于他开拓的商业板块有多大，说白了就是一个无情的工作机器。毕竟我来公司这么久了，就从来没有听过陆云身边有过女人，他就像站在云端上俯瞰众生的神佛，七情六欲早就绝了。陆云拿起我放在办公桌上的咖啡，慢条斯理的开口，昨晚应酬怎么样？我差点一个腿软直接跪了。最怕空气突然安静，我抿着唇瓣，想着要不要坦白从宽。陆云多精明，见我这样眉头一皱，秦时刁难你了，是我惊着他了。陆总，昨天我一阵急促的手机铃声打断了我要坦白的话。陆云放下咖啡，按下了接听，一道兴奋的声音，大的即使没有开免提都能听到，小舅舅，恭喜你呀，你要当爹了。陆云身上的寒气顿时重了几分，这一刻我连墓碑上刻什么都想好了。陆云面色一沉，低沉的声音里透着几分冷冽，说什么，昨天晚上小舅妈都说了，小舅舅你可真厉害。小舅妈，陆云语气平静的没有一丝波澜起伏，但听着却有一股沉重的压迫感。偏偏对方毫无察觉，对呀，就是程秘书。好了，这下不用开口了，直接死透了。陆云挂断电话之后，办公室里就陷入了沉默。我有些忐忑，偷偷的用余光去看陆云，正好和他的目光对上。陆云的眸底晦暗不明，半晌，陆云开口了，嘴角扯着一抹似笑非笑的弧度，程秘书，一顿饭的功夫直接让我喜当爹。嗯，嘴呢，到你了，赶紧解释。陆总，事情不是这样的。好家伙，又是一阵铃声响起。陆云看了一眼，眉头皱得比刚才更厉害了，眸底的情绪翻腾着。我心里一紧，果然下一秒，一声妈从陆云那好看的薄唇里吐了出来。我妈了。这还不够，陆云眸底带着几分深意，看了我一眼，按了免提。我并不是很想听你和你妈聊天啊。下一秒，和秦时同款兴奋的声音立马传了过来。儿子，你终于出息了一次。陆云的眉头机不可察地跳动了几下。阿姨，你大可不必笑得这么大声。妈，医生叮嘱过让你注意情绪，你就在疗养院里好好休养，这件事我会处理好的。话音刚落，对方就急了，陆云，你打算怎么处理？我警告你，你别乱来，我不能为了孩子不顾妈你的身体。呸，我的身体好着呢，要不是因为你一直不肯找女朋友，我至于将大好的光阴浪费在医院里装病吗？每天一股消毒水的味道，难闻死了。原来妈你一直都在装病，
陆云眼里闪过一道算计的金光，好家伙，直接给我看懵了。这是什么塑料母子？反应过来被儿子坑了的陆云妈妈急眼了，你这个兔崽子，竟然套我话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对我的儿媳妇和大孙子做什么的话，我就死给你看，真的，我真的会死给你看的。啪的一声，陆云直接挂断了电话。陆总，我可以解释的。陆云双手抱肩，一副你说我听着的模样。于是我就将事情的来龙去脉说了一遍。说完之后，办公室里再次陷入了沉默。半晌，陆云挑着眉开口了，你的意思就是秦时太轻浮了，加上那个传闻，所以你才随口编了这么一句话来吓唬秦时，就是这样。总结得很到位。我用力地点点头。陆云笑了笑，得有些讥诮。程秘书，你身为公司员工，在不了解事情真相的前提下，不仅没有及时维护公司声誉，甚至在心里还认定了公司有这种现象存在，这咋听着这么严重了呢？我都觉得自己十恶不赦了。陆总，我错了。我低着头，很是诚恳。终于，办公室的气氛不再那么冷峻。那个小姑娘不是被领导带出去应酬的，是他们部门聚餐，她酒精过敏，结果拿错了杯子，误喝了一杯鸡尾酒，才被送进了医院。至于辞职，是她自己觉得丢人，主动辞职的，谣言害死个人呀。太离谱了，果然，茶水间的八卦不能信。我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偏偏陆云闲刀扎得不够深，语气严肃地说着，让女下属去陪酒，陆氏集团不需要，漂亮。我无话可说，本以为这件事就这么过去了，可万万没想到晚上下班我被人堵了。看着倚在跑车旁的秦时，愣了好几秒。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秦时已经咧着嘴的朝我挥手了。小舅妈，我扭头就跑。身后立马响起了一阵脚步声，小舅妈，你慢点，小心孩子。秦时还是追了上来，将我请上了车。上次的事情真的是个误会，我已经和陆总说清楚了，我真不是你小舅妈。我扒拉着安全带想要下车，结果这次啪嗒一下直接把车门锁了，就离谱。小舅妈，你就别否认了，要是误会，就我舅舅那样的性子早就解释了。小舅妈，你坐好，我要开车了，你要带我去哪？秦时一挑眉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话音刚落，一脚油门，跑车直接飞了出去。这辈子都没这么无语过。车子是在一处别墅门口停下来的，我心里一紧，这是哪儿？秦时打开车门，嘴角一勾，以后小舅妈的家。趁着秦时下车的间隙，我连忙拿出手机给陆云发了消息，陆总救命。消息刚发出去，陆云的电话就打过来了，还挺快。一接通，陆云的声音就传了过来，你在哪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一下班就被秦时堵了，然后就把我带到了一栋别墅前，我声音都颤了。手机那端，陆云沉默了片刻，这才开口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回去。挂断后，车门就被秦时打开了，小舅妈，进去吧，我妈和外婆都在里面等着看你呢。我差点一个腿软，直接栽下车。见家长，不行，我要回去，都到门口了，回去干哈？走吧。僵持间，别墅的门开了。秦时，你干什么呢？赶紧松开你小舅妈，这样拉拉扯扯的对孩子不好。妈，小舅妈害羞不好意思进去，难怪觉得她和陆云有点像，原来是陆云姐姐。这种情况还能抢救一下吗？陆云姐姐笑眯眯地过来了，十分亲切地挽着我的手，都是一家人，没什么不好意思的。真好看，陆云真是踩着狗屎了，运气这么好。走，赶紧进去，让我妈看看，保准乐开了花，这一家人真清奇。就这样，我被秦时和他妈一人一边夹进去了。刚进客厅，原本坐在沙发上的陆云妈妈直接一个箭步迎了上来，一张口就是儿媳妇，自然急了。这种场面着实惊呆我了。看着眼前的这一家人，我怕不是无意中知道什么豪门秘辛了吧。陆云真的一点也不像从这家出来的。快，别站着，
累，赶紧坐，躺着也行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我像那摆在展览柜里的古董花瓶似的，被这一家人从头看到脚，最后视线统一集中在我的肚子上，那透出来的急切和欣喜就很明显。儿媳妇，几个月了，反应大不大？妈妈，我想回家。我紧张地直搓手，一个劲地朝着门口张望着，眼看着陆云妈妈就要把见面礼塞我手里了，门口终于出现了一道身影。陆云回来了，我松了一口气，直勾勾地望着他，眼神里充满了期待。陆云看着我顿了几秒，随即走了过来。妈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你前一秒挂了我电话，我后一秒就掉了专机飞过来了。我目瞪口呆，陆云倒像是习以为常了。妈，你吓到人家了，这语气怎么回事？我瞪着眼睛看着陆云。倒是陆云妈妈一听这话笑得更开心了，暧昧的眼神在我和陆云身上来回看着。我人没了。趁着饭点，我拦住陆云问他什么意思。人直接轻描淡写地撂下了这么一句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，程秘书，这么简单的道理不用我教吧？好的，我的错。晚餐结束，陆云妈妈直接让我住下来，就和陆云一屋，吓得我脸都白了，求救似的看着陆云，这个我真负不了责，以后我再也不敢乱说话了。终于陆云动了，妈，我们回去睡。陆云的一句话彻底坐实了。走的时候，那个已经被我婉拒的见面礼重新塞到了我的手里，还附带着一张卡。陆云妈妈说让我随便刷，千万别委屈了孩子。我可能连夜要买站票逃命了。回去的路上，陆云一句话都没说，安静的气氛一直维持到车停在我家楼下。我连忙将手里的见面礼和卡递到了陆云面前。陆总，这个给你。陆云没接，冷白的手指扣着方向盘。程秘书，我妈受不了刺激。没理解。我现在的确缺一个能让我妈每个月少住几天疗养院的人。什么？既然事情发展成这样，那就将错就错。回到家，我都没从陆云说的话里回过神。他说将错就错的时候，漆黑的眸底仿佛透着一丝微妙的情绪，复杂的让我无从分辨。当我望过去的时候，陆云的视线已经避开了。就这样，我带着见面礼和卡晕晕乎乎的上楼了。事情发展的趋势简直离谱。这晚过后，我的微信里新增了好几个好友，陆云他爸妈，他姐，就连他外甥秦时都来凑热闹，每天早中晚小舅妈的问候着。行吧，每天除了本职工作外，我还要抽出时间来回复陆云家人的各种关切的消息。我哭了，累得。不仅如此，我和陆云的关系也发生了很微妙的变化。具体表现在一到下班的点，我就会收到陆云的消息，让我等他一起下班。陆云说他妈会查岗。我错了。人生还能有重来的机会吗？一个生来就踩着云的，一个生来就踩着土的，能在一起吗？当然不能。譬如我想去超市买东西，陆云眉头一挑，倒是带我去超市了，只是去的是商场里的精品超市，一颗白菜就要三位数，这吃了是能成仙吗？我想去电影院里看电影，看是看了，结果却是在陆云家里的私人影院里看的。我想要的是电影院里的那种气氛呀。气氛，大佬，你懂吗？很显然，大佬不懂。每次看到我抿着唇的样子，陆云就会一脸无辜地看着我，轻飘飘地问一句，怎么了？这就是有钱人的生活吗？我好像没有那个福气消瘦，相比要什么高档餐厅，我更喜欢充满烟火气的夜市。不过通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倒真是取悦了陆云的爸妈。每次陆云揽着我的肩膀拍一些亲密照片发到群里的时候，下面一堆开心的表情包。中途陆云又带着我去了别墅几次，陆云爸妈看着我的肚子很欣慰地笑了。我欲哭无泪。是的，我胖了，
被陆云带着去吃各种菜系吃胖了。这天下班，陆云又要带我去吃一家新开的法式餐厅，我立马拒绝了，不饿。陆云眉头一挑，今天的工作量特别大，中午就对付着吃了几口，肚子早就不知道抗议多少回了。可是我真的不想吃那些标榜健康的食物了。我看着西装革履的陆云，不知怎么的竟然脱口而出，我想去夜市吃。果然陆云又皱眉了。但下一秒，我看着陆云掏出手机，竟然在导航里开始搜索夜市。那一刻我感觉到了心口那处猛的一跳，然后有越跳越快的迹象。我呆呆地看着陆云，半晌，陆云应该是查到了位置。走吧，你要陪我去夜市。陆云挑眉，我不能去夜市。我无话可说。越靠近夜市，路就越窄，车与车的间隙都拉得很近。陆云的车就和他的人一样，在这喧闹的地方显得格格不入。我们找了好久才找到一个停车位，刚停下就有一个背包的大爷过来收停车费了。陆云愣了几秒，刚要扫码，大爷摆摆手说只收现金。最后我付的钱，莫名开心。这里距离夜市所在的路口有一段距离，刚经历过停车费小插曲的陆云明显脸色难看，视线扫过周边时的样子像急了再看一份收购计划书。走了几分钟，终于到夜市路口了，一股子人间烟火味扑面而来，真香。我眼睛都亮了，正要进去，陆云大掌一伸牵住了我的手。人多，看着陆云微红的耳根，我愣住了。斑斓的灯光下，陆云好看极了，路过的好几个小姑娘都在偷偷看他。人真的挺多的，这手得牵。就这样，我和陆云十指相扣进了夜市。好家伙，每个摊前几乎都站满了人，看着别人手里拎着的嘴里吃着的，我馋坏了。在这种场合下，我哪里还顾得上陆云，直接撒开手就挤到一家摊子前排队了。看着另外一家我也想吃的摊子前也全是人，我下意识地开始使唤站在一旁的陆云。陆云，我想吃那个，你去帮我排队。陆云嘴角一勾，真去了。我暗暗松了一口气，拍了拍嘴巴，真是不长记性。终于要到我了，我刚要开口将想吃的报给老板，一个男的竟然要插队。我怒了，一抬头，好家伙，是个熟人，真晦气，竟然遇上了前男友。对方显然也看到了我，也是一愣，承欢。这要巧呀，那刚好给我插个队，我女朋友还在那等着我呢。说完，渣男就报了几个想要的口味。几年不见，这人的脸皮竟然修炼得如此之厚，城墙是他用脸砌的吧。说起来也怪我年少无知，上大学那会儿，在前男友的百般示好下就同意了和他交往，结果刚过一个星期，我就看到了前男友抱着一个女孩在学校的小树林里亲嘴呢。那我铁定立马分手。结果渣男竟然还将分手的原因怪在我头上，说和我交往一个星期了连手都不让他牵。我当时就笑了，反手就是一个拉黑送走。打那以后我就再也没有谈过男朋友了。想到这儿，我冷笑一声，看了一眼渣男，声音立马扬高了几个分贝，怎么回事，你这人怎么插队呀。话音刚落，立马引起后面低头看手机一族的众怒。渣男恼羞成怒，指着我的鼻子说，我插队你有证据吗？承欢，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这心里还记恨着我呢，当初被我甩了在这找存在感了。好的，我输了，真的见不过。看着渣男一副得意洋洋的样子，我往前走了一步，挡在了他的前面。老板，刚才他要的口味我全都包了。老板只管做生意，当即笑眯眯的点头。承欢，你丫是故意的，怎么不够明显吧？渣男铁青着脸，手一扬就要来推我，眼看着手就要碰到我了，忽的一股力道将我往后一扯，抬头就看到陆云挡在我的前面，轻轻松松地挡住了渣男。对女人动手要脸吗？
陆云面色清冷，那一股子金贵劲儿怎么也挡不住，一看就是个不好惹的。这一点渣男还挺会察言观色，立马就怂了，直接灰溜溜的跑了。一场闹剧，莫名其妙，愣是破坏了我的好心情。陆云看着跑远的渣男，眸底闪过一道寒意，这股寒意在转身的时候立马消散。他看着我，眼里都是关切，没事吧？原来被人护着的感觉这么好。我摇摇头，没事。陆云看着我，突然伸手将我落下来的碎发撩到了耳后，下次遇到这种事直接叫我吃亏了怎么办，这语气我竟然听出了揉杂着的宠溺，肯定是老板摊前的热气熏着我了。刚这么一想，老板粗狂的声音立马响起，姑娘坐好了，2000，这个气生的好贵。倒是陆云见我这副纠结的模样，嘴角一勾，直接将钱付了。拎着这么多的东西，肯定是没法再继续逛着了，于是陆云索性又买了些我想吃的，然后花了钱让人送到车上。载着一车的战利品，我们回到了陆云的住处。来过几次的我显然已经驾轻就熟，我连忙输入密码，生怕后面两只手上拎满了打包盒的陆云着急。叮的一声，门开了，陆云将手里的东西全部放在了客厅茶几上。我看了一眼，他的手上都勒出几道红印子出来了，我没忍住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陆云正俯身帮我拆着茶几上的打包盒，听到笑声一转头，笑什么？此刻他的手上正拿着一把鱿鱼串，那热气直往陆云那张金贵优雅的脸上扑，我嘴角的笑意更深了。笑你下凡，普度众生。陆云眉头一皱，我一个机灵，干，得意忘形了。我低着头暗暗懊恼，正欲开口解释，陆云已经放下手里的鱿鱼串朝我走了过来，下一秒他的手臂这么一抬，直接落在了我的肩上，我整个人都被他抱在了怀里。突然的亲密接触吓得我身子一颤，抬头弱弱的开口，要拍照发到群里吗？陆云笑了，那双幽深的眸底仿佛坠着一片细细碎碎的星河，那么好看。承欢，我没有那么多的慈悲心善，下凡我也只想渡你，轰的一声，我全身的细胞仿佛都在叫嚣着。陆云就这么贴着我的耳畔说话，热气拂过我的耳根的时候，轻而易举的在我心里泛起一层一层的涟漪。遭不住呀，我红着脸在彻底窒息之前赶紧挣脱出来，有些慌乱地蹲在茶几前开始拆着包装，试图用这一桌子的烟火气让自己清醒清醒。陆云没说话，只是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将身上的西装外套脱了下来，挽起了衣袖，露出了一截小臂。余光里，陆云朝着酒柜走了过去，再回来的时候，陆云手里多了一瓶酒，两个酒杯。吃这些东西是要配酒的吧？我指尖一紧。陆云挨着我坐了下来，放心，度数很低，喝一杯不会醉的。我侧头正好看到陆云仰头将杯里的酒咽下，那流畅的侧脸线条，那上下滚动的喉头，性感极了。好渴，我脸一热，拿起面前的酒杯一饮而尽，轻笑声立马响起，慢点喝，别说这酒味道还真不错，喝下去之后嘴里都是甜甜的香香的。于是我和陆云就这么坐着，我又吃又喝，他只喝不吃。看着手里的红豆车轮饼，我心思一动，又拿了一个递到了陆云的面前，你尝尝，很好吃的。陆云意味不明地笑了，然后他吃了，咬了一口我手里吃了一半的。好吃，陆云的声音低低的，说不出来的磁性性感。我乱了。接下来陆云时不时的就会吃几口，但基本上都是我喂他才吃，七七八八的差不多了，我打了一个嗝，一股子的酒气。我想起身，但手一按，我旁边好几个空了的酒瓶立马滚了出去。是的，喝一杯不会醉，但是喝空了好几瓶之后，这酒的后劲开始慢慢的上来了，我只觉得整个人都晕乎乎的。承欢，走，我送你回去。陆云率先起来，
握着我的手臂想要将我拉起来。看着那张好看的脸，我色从胆边生，直接借着陆云拉我的力道扑了上去。陆云毫无防备，直接被我扑倒在了沙发上。我开始嘤了。其实这段时间我心里压力一直很大，我愧疚呀。陆云家人那么好，他们只是想要一个儿媳妇，想要一个大孙子，可偏偏我骗了他们。每次看到他们那么期待的眼神，我都觉得自己是个罪人。陆云，我好难过，长这么大我还没这么骗过人。陆云眼神变了变，虎口钳着我的下巴，抬起了我的脸，不想继续骗人了。嗯，我晕晕乎乎的直点头。那我们假戏真做好不好？低沉的语气带着诱哄。我抽抽噎噎的，怎么做？陆云眼一沉，声音带着几分克制。承欢，喜欢我吗？这么近。陆云说话时的气息全部扑在了我的脸上。见我没说话，陆云也不急，一遍一遍的在我耳边重复着这句话。承欢，喜欢我吗？喜欢，当然喜欢。他这么好，这么优秀，怎么会有人不喜欢呢？我肯定醉了，竟然将自己心底话说了出来。我不敢喜欢。陆云愣了几秒，随即抵着我的额头，语气认真，可以喜欢。承欢，你可以大胆的喜欢，我只给你一个人喜欢的权利。陆云说，可以喜欢。我的心里砰的一声炸开了。看着近在咫尺的那张好看的脸，我脱口而出，那陆云，我可以亲亲你吗？陆云眸底悠悠，薄唇里吐出了一个好。这种事儿一旦开了一个头就容易上瘾。亲了一下后我荡漾了，陆云的唇又软又凉，好好亲呀。我没忍住又亲了好几下，后来一发不可收拾。我只记得最后耳边是陆云带着粗喘的呢喃，他说，孩子没有可以变吗？第二天我睁开眼的时候，床上已经没了陆云的身影。我懵了好长时间，一些画面就这么猝不及防地涌入了脑海了。我没脸见人了。隐隐的客厅里好像有声音，我看了一圈没找到衣服，抿了抿唇，我索性直接拿了一件陆云的衬衫套在了身上，好在够大。打开房门，我去了客厅，果然看到陆云正站在那呢，身上也是松松垮垮的套了一件，敞开的衣领那都能看到抓痕。我连忙移开视线，刚要开口傻眼了。客厅里陆云爸妈和姐姐正坐在那六眼懵逼。啊，我尖叫一声，立马跑回了房间。社死了，他们肯定看到了。陆云跟了进来，手里还拿着一个印着精致 logo 的袋子。乖，先把衣服穿起来，待会儿外面要是有什么动静的话你别担心。嗯，说完陆云温柔地在我嘴角亲了一下，然后就出去了。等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外面呵斥的声音依稀透过门缝传了过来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一个东西？你媳妇那么辛苦还怀着孩子呢，你倒好，这么急，那肚子里的孩子能受得起你这么折腾？我今天打死你。我心里一紧，连忙穿好衣服冲了出去，一把挡在了陆云的身前。阿姨，真的是误会，我肚子里还没有孩子。空气瞬间静默。看着陆云脸上的红痕，我眼圈一热，心疼的差点哭出来。于是一股脑的将事情的来龙去脉全部说了出来。叔叔阿姨姐姐，对不起让你们失望了。说到最后我的声音都哽咽了。陆云一把将我摁在怀里，小傻瓜，哭什么？他们失望什么？得了这么好的一个儿媳妇。陆云家人当场愣住，客厅里一阵沉默。半晌，陆云爸爸轻咳一声，做了一番总结式发言，大概意思就是我和陆云已经木已成舟，就尽快将事情办了，不能欺负了我。最后他们走的时候，陆云妈妈揪着陆云，两个人不知道说了些什么。电梯门刚合上，陆云一个转身就将我抱了起来。陆云，你干嘛？放我下来。老婆，我一愣，刚才妈给我下达命令了，让我抓紧时间造人。我脸又红又烫，难怪走得那么急。三天后，陆云带着他爸妈准备的一车礼物和我回了家。
见面过程顺利的一度让我怀疑我不是我爸妈亲生的。他们对陆云满意极了，一顿饭的功夫就拉着陆云的手一口一个女婿的叫着。我妈更过分，直接拉着陆云下去溜达了一圈，在他的那些跳广场舞的老姐妹面前硬是显摆了一回。我懂，之前我一直不肯谈恋爱也不肯相亲，我爸妈为这是没少和我置气，尤其是我妈，每次去跳广场舞的时候，不是这个老姐妹的孩子结婚了，就是那个老姐妹的孙子出生了，可把她抑郁坏了。现在陆云从天而降了，她当然高兴得合不拢嘴。就这样，在双方父母强烈的支持下，我和陆云领证了。看着手里的结婚证，我感觉就跟做梦似的，一点也不真实。老婆，想什么呢？陆云走过来揽着我的肩膀，大掌不老实的在我脖间摩擦着。跟做梦似的，陆云嘴角一勾，俯身贴了过来。的确到了该睡觉的点了，陆云，果然结了婚就是不一样了，他变了，不心疼我了。你是我老婆，我怎么会不心疼你呢？越来越深。哼，狗老公。凤冠霞帔，十里红妆，这是陆云筹备了近一个多月给我的一场盛大的婚礼，以至于婚礼都结束半年了，还是让人津津乐道。领完证的陆云还知道收敛些，可办完婚礼的陆云是彻底的不当人了。我怀疑他只是拿着想生孩子当借口，要不然他那么努力，我的肚子怎么还没有动静呢？这事儿不仅陆云爸妈急，我爸妈更急。我妈甚至还想着带我去医院检查检查，我想了想，也是，我和陆云都这么努力了，怎么还是没有呢？检查结果很快就出来了，一切正常。那问题就出在陆云身上了。我妈只当陆云工作太忙了，心有余而力不足，于是就时常借着让陆云来家里吃饭，准备了一顿进补的。吃了几次之后，陆云意识到不对劲了，于是我将我妈的担心告诉了陆云，结果当晚他又不当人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是陆云一直不想要孩子，背着我去打了一针。我懵了，你为什么不想要我和你的孩子？我抽抽搭搭的看着他。陆云连忙将我搂在怀里，小声的呢喃着，孩子太麻烦，语气听着竟然有那么些酸味。我后知后觉，陆云，你该不会怕孩子出来你就失宠了吧？陆云神色有些不自然。那我可来劲了。在我连哄带偏下，属于我和陆云的孩子终于来了。怀孕的时候，陆云倒是没对这个孩子抱有多大的好感，只是心疼我孕期的不易，更是卯足了劲儿的对我好，甚至在我产前的一个月直接就休假了，公司里的一些重大事情需要他出面他才会过去，其余时间基本上都是在家陪着我，每天变招法的哄我开心，给我做好吃的，家里更是一堆翻看过的有关孕妇注意事项的书籍。终于，这个承载着全家人希望的孩子出生了，是一个粉粉嫩嫩的小丫头，可把陆云家人高兴坏了。当天晚上，四个老人纷纷趴在小丫头的床前，稀罕极了。只有陆云不为所动，只在我的床前守着我。然而，这种陆云眼里只有我的状态，只维持到我出院回家。男人，是的，陆云打脸了，他妥妥地成了一个女儿奴。万万没想到，失宠的会是我。直到有一天晚上，我突然醒了，看到身侧空了的床铺，我悄悄起身，穿着拖鞋出去了。客厅里只开了一盏小灯，我看到陆云正抱着小丫头，嘴里念念有词的：“乖，妈妈在睡觉，你不能吵着她，要不然爸爸会心疼的。”你可真能喝，每天喝那么多奶，害得我老婆那么累。幸亏你是个女儿，要是你是个儿子，那我铁定直接就让你喝奶粉了。看着跟个傻子似的陆云，我笑了，悄悄地退回了房间。陆云真的下凡了。